哎，杨子，最近学习怎么样啊？还行。还行，有多行啊？还那样吧。把你的作业拿来我看看。你上过学呀？你看，你能看明白吗？我怎么没上过学呀？我小学不上六年的吗？是，你小学一年就上六年。那不也是六年吗？快拿来我看看。看吧。我给你检查检查。这儿呢。我吃那盐都比你吃大米饭多。哎妈，那你不嫌我咸呢？别说。这是那个昨天得的分啊？啊！哎呦我，行啊，儿子。咋了？58了。啊！儿子。啊！进步，来喝一口来。嗯。有进步，儿子啊！你这出息了，你再有4分就及格了，真不错，儿子。表扬鼓励啊！这我还抄不少呢。抄的。啊。你再多抄点，那不更多了吗？他不让我抄了，后边。那想法抄呗，你这孩子。哎。啊。儿子，我问一下子，那天我替你写那作文，得多少分啊？你可别提你的作文了。怎么的？我们老师说那都写跑题了。怎么能跑题呢？你那作文题目不就是说？我的爸爸吗？是我的爸爸，但是你写的那都是你爸呀，那不是我爷吗？那个，我爸不是我爸吗？是你爸呀，那不是我爸呀。啊，对，我是你爸是吧？对呀，你是不是喝蒙了你啊？这扯吧，他妈白忙活了。哎，爸，问你个问题啊。啥事说？不知所措是什么意思？哪个呀？这个啥意思啊？啊，不知所措。对，解释出来。不知所措，我知道了。啥呀？就是不知道咱家那个铁锉和锁头放哪儿了。哦，找不着了，这叫不知所措。你可拉倒吧。咋的？是那意思吗？那什么意思？儿子啊，你别听你爸的啊，妈告诉你啊，那不知所措就是说你做错了某一件事情，或者是说你说错了某一句话，然后老师就说你，说你之后呢批评你啊，然后你就不知道咋回事了，懵了，哦，就这意思啊。完事懵了。对，你瞅我就懵了。是。对，懵了。对，就这个意思。哎妈！还有啥？你都给我整懵了。你记住这个意思就行啊。还有啥？还有狗急跳墙，什么意思？狗急跳墙啊！狗急跳墙就是狗啊和鸡跳墙比赛，看谁跳得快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啊，嗯，那谁快呀？狗快呗。什么狗快呢？狗急跳墙，狗字在前边，就是狗快呀。啊，嗯，我感觉应该是鸡快。怎么是鸡快呢？那鸡会飞呀，有翅膀呢，呱呱的。你说那是鸡飞狗跳，这是狗急跳墙，知道不？跳墙，干啥呀？那是狗吗？啊，那是狗吗？干什么？是狗吗？干啥？啊，什么玩意儿？那是狗吗？那是鸡。什么玩意儿？还狗啊鸡呀的，这就叫狗急跳墙。你别搁这瞎叫，儿子听不听着？他打我呢，还我咋的？得瘦的，怕我教坏了吧？你呢，喝点酒你胡说八道呢。儿子啊，别跟你爸学啊。嗯，不会没人问老师。行，快上你家去。还有一个叫死记，什么意思？啥玩意儿？死记呀？啊，死记就是死记硬背的意思。用脑袋死记硬背，死记硬背，对，就这个意思。记着呢，死记硬背，对，记着了。还有啥？还有作业。什么作业？造句。头一个是用格外造句。你怎么造的？没做上。你这个完蛋了，这不张口就来吗？你来吧。你说，我在方格本上写字儿，没把字儿写到格外。这不就出格外了吗？啊，太厉害了。还有啥？还有天真造句儿。
天真怎么到的？我倒是这天真热，天真。对，对吧？这天真热，对，得吃冰棍儿。对，行，得吃冰激凌。冰激凌贵呀。还行。还有啥？还有一个难过，我是这么造的呀，爸，你听着。我家门前有一条臭水沟子，很难过。对。对吧？对。儿子。啊。你这个句子造的是最实际的，是不是？咱家门口的臭水沟子真是很难过，是不是？得穿靴子过，划船那费劲呢。对，还有个要么要么造句儿，什么？要么要么啊？俩呀？是啊，就是要么这么的，对，或者是要么那么的，对。你怎么造的？我上商店，售货员给我拿了一支铅笔，问我要吗？我说不要。不一会儿，他又给我拿一支钢笔，问我要吗？我说我还不要，对不对？儿子啊，绝了，绝吧？这就是千古绝句，是不是啊？绝对不错啊！嗯，好好发展。儿子还有什么？还有一个最难的一道题，啥呀？用果然造句。你咋说的？我先吃水果，然后喝汽水。这个不对，儿子。咋不对呢？你说的是我先吃水果，然后喝汽水，是吧？对呀、啊。你应该这么说，儿子。你应该说我先吃水果，然后喝啤酒。上一边是吧？你就你这酒蒙子愿喝酒啊？酒比汽水贵，你知道啥？还有一个什么？用况且造句。况且。对，我是这么造的。一个火车过去了，哎呀，不对吧，爸？火车是论个的吗？论条好像是。火车一个，一条火不对，条和个都不对。火车是，我买趟火车票，我坐这趟火车论趟。趟。对，一趟火车。对呀，就是一趟啊。对对对。我是这么造的啊。啊。一趟火车开过去了。况且，对不对？不对，儿子。啊？火车不是况且。那啥呀？应该是这么的啊，说一趟火车过来了，哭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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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火车在哭哧哭哧，呜，哭哧哭哧。你整的不对，那就是况且，是哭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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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哭哧哭哧。我明白了，爸。怎么的？是。况且哭哧哭哧，况且哭哧哭哧，对不对？况且哭哧相结合，儿子啊，这下对了，耶、yeah!